所以 VBA 里面第二种就是自定义 function。那 function 怎么做呢？首先我们刚刚有讲到嘛，哈 ，OK， 就刚刚这个部分哈，就是插入函数会使用的。那怎么做？我们第一个，好，我们把它分开来看啊。也许，我就把它留下一个。然后呢，这边的话，也许哈，就是第一步应我想哈，前面都有讲过，所以我们就大概略讲一下。插入程序里面记得用 function。那名称的话呢，也许我们取一个名称叫乘积函数。按个确定 ，OK， 然后平均函数这个是自己加上，它会帮我们加一个 function 啊，然后后面一定会有一个小括弧，这个是你要跟使用者要什么资料，那我要跟要一个资料，哎，你要给我平均乘积啊，对不对哈？那接下来的话，它会丢一个平均乘积给你，那按个 tab 键，接下来你要做什么哦？你就针对它给你的平均乘积做逻辑判断，所以逻辑判断就是。if 哎，所以这个可能要慢慢很熟悉。如果它给你的平均乘积，所以呢哈，我们就是把这个平均乘积怎么样呢，丢到这边来。那我的习惯就是，反正一边做一边就有互动性了，我感觉好像就是这样啊。它给我的平均乘积啊，如果大于等于60分的话，空一格 then， 然后呢，那我讲过，习惯上一定先把那个结构先打 else end 两下。再打 end if， 反正这个打完之后呢，再去打那个，如果它为 true 做什么？如果它为 false 做什么？好，那你就是啊，如果它为 true 的时候呢，那我就把那个乘积值的话呢，那我就丢回给它不合格两个字，这样就写完了。OK， 好，所以这边的话，那把这边再复制到这里，加一个不就可以了。好，写完了。OK， 应该没问题吧？哈。那第二个的话就是多重哦，哎，多重就是把这个拿来改就可以了，好，所以这个复制过来，那改哪里呢？乘积多重函数嘛，多重 ，OK， 哦，啊，一样跟使用者要平均乘积嘛，哈，然后给我的话，如果他给我的平均乘积是大于等于80分，那我就给他 A， 反之的话，哎，所以其实它跟刚刚还蛮像的，剩下就是 D 嘛，所以再补一个。B 跟 C， 所以补 B 跟 C 的话，就是直接，哎，不过还注意一下这个有没有？它因为刚刚是 call 上面的，所以这个改了，这边也要改哦，因为你丢回来的名称已经被改了，所以这个也要改。然后呢，把这边有没有？刚一样 enter， 那倒车两个，再贴，哦啊，记得了。那个结构，我一直强调阶层，因为阶层为什么很重要？因为如果你贴上去阶层对的，你就会知道少什么东西。有没有像刚刚有同学就少这个 end if， 有没有？哎，那有少一这个就不行。反正那个固定的写法，你就是必须要有，没有它就是有 bug。那程式一定要100分，差一个字都不行。OK， 好，差一个东西都不行，一个都不能少。OK， 所以啊，反正你慢慢习惯嘛，反正一个都不能少，你就是该给的就给他就对了嘛，吼啊！如果你有些地方会漏啊，你就我讲过啊，范本嘛，你拿范本来参考嘛，改中间的东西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这保证基本上比较不会做错了。所以哈，像这种程式设计的使用哈，我是觉得啦，你就是要想一个方法，避免写错，你会写的比较没有挫折感，所以你要想方法。尽量避免不要写错就好了。好，所以其实我一直跟各位讲的诀窍就是如何让你们尽量不要写错程式。OK， 好，这第一点啊，如果你都不要写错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你会执行起来很愉快，很有成就感。那个跑聊一下，全部都跑完了，感觉真的是非常好，有没有？但前提是你要把它写出来嘛。OK 哈，那我们现在是从比较基础开始哦，不然后面可以跑，哇，那感觉是非常棒哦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就是什么？再把这个这边再贴一个什么 else if 有没有？哎，所以这个贴过来，那这边就是70嘛。那做法跟刚刚其实蛮像的，好，稍微改一下，而且改的方法哦，其实你会发现啊，就是慢慢要有一个 tempo， 那个 tempo 就是。反正你慢慢改，好，然后不要急躁，就这样贴，哦，啊，这样贴完呢，正确一次就做对了。你千万不要急躁，因为你一个急躁，你可能要花更多力气去找到你到底哪里做错。那倒不如你慢一点没有关系。OK， 我因为我的习惯就这样啊，因为我会
很有 tempo 啦，就照我的节奏去做。那当然相对的也比较不希望人家打扰，不然的话刚好 tempo 到那边，突然有人突然问我，我就会突然一闪神就不知道到哪里去了，然后会写错。OK 哈，好，那这样就 OK 了，程式基本上都写完，那我们来 run 一下。所以你会发现我等于是重写了，那这两段云端上都有，那我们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。基本上插入程序，然后多重好了，多重就是拿这个给他，好，然后如果向下填满，嘿，全部 OK 了，一次就搞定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待会我们要再教各位怎么样，因为像 ABCD 好了，其实如果人数一多你要看不是那么的这个容易辨识，所以通常可能我们像 股票涨跌，也许你用颜色嘛，红色绿色嘛，一看就马上知道了，对，可是如果说今天呢，我希望怎么样，在 VBA 里面有没有办法帮我加上那个颜色的变更，那比较常用的也许我大家讲一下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，把那个字的颜色变颜，字的颜色以前是从这边变嘛， A 有没有，红色字，对，那假设我今天B 的话变一个黄底，C 的话呢也许帮我加一个框线，框线的话呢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把它外面框起来的话，那外框不加一个红色外框好了，红色外框有没有这样子框起来 ？OK， 那 D 的话呢，也许帮我加一个深色的，有没有加一个粗体好了，好类似这样啊，或者粗体再加一个加一个什么蓝色的字之类的，诸如此类的了哈。那可是问题哦，如果你要手动做的话，你可能要花很多力气。但是如果你用 VBA 直接加就简单了，所以待会顺便补充一下，如何让输出的结果，可以有不一样的样式。来，画面切换给各位，请各位先把那个自定函数部分先练习，待会我们再来看一下如何针对那个这个资料，做一些不同样式的变更。